接下来要带您品尝的是位于在高达2000多公尺高南投清境山上，有一家名气响叮当的云南百宜料理。老板自己是云南傣族的后代，于是把家乡味就搬到了高山云海间，让客人可以一边吃一边欣赏美景。这家店必点的招牌菜有外形看起来相当抢眼、吃起来香酥微辣的包料鱼，还有用高山高丽菜包着肉末一起吃的锦撒，也有用100%纯米制造的傣味米线。这些道地的料理即便在平常时间吸引了客人络绎不绝。一望无际的高山云海不安分地翻腾起伏，层层山峦犹如一座座云海仙岛，让人仿佛置身天上人间。原来这里是海拔2044公尺的南投清境，得天独厚的美景让人忍不住驻足停留，但比美景更让人惊叹的是，居然可以在云雾缭绕的仁爱乡，在独栋的欧风别墅里品尝到云南的傣族料理，有外形独特让人吃了会想念的香酥包料鱼，还有用生高丽菜包碎猪肉的绝妙组合，嘴里咀嚼着辛香酸甜的滋味，眼中看着得天独厚的美景，视觉味觉双享受。他菜单里面的任何一样菜哦，你都随便给他点，每一样都是好吃。有着云南傣族血统的老板鲁文印，把道地的云南美味搬到了2000公尺的山头，料理当然很不同。像是这道招牌香酥包料鱼，不止外观造型独特，吃了会让人想念，所以还被老客人封为相思鱼。美味关键就在鱼的选择。包料鱼的鱼，我们为什么选用吴郭鱼？其实主要是吴郭鱼哈，它的肉比较厚，然后汁比较多。为了增添香气，老板在吴郭鱼肚上头放上大把大把的葱、蒜叶、香茅、老姜和辣椒，这时再把鱼头往鱼鳍对折，仿佛练过软骨功，再用细绳替吴郭鱼进行缝合手术。送进烤炉15分钟后，这被整形过的吴郭鱼美味登场，外皮带着酥脆焦香口感，鱼肉吸收着香料精华，外脆里嫩，让客人大呼惊奇。那个鱼啊，它煎起来啊，真的很好吃啊。外面的话看起来啊，香酥酥的啊，里面的肉啊，看起来很 Q。这个鱼哈，我连续3年来，一年至少来吃2次。这家开了10年的餐厅，从原本路边小小店面，到现在独栋的别墅，靠的是鲁妈妈的好手艺。来自台北的刁玉角和先生，随着缅甸军队撤迁来台，被安置在南投清境的博望新村，为了养家活口而卖起了云南料理。当初开店的时候，我就跟我妈妈一起开嘛，我妈妈就把她的做菜的方式啊，做菜的内容啊，就教给我，就慢慢把它学起来。鲁文印的拿手好菜，还有用高丽菜包覆着满满的碎猪肉的锦撒。锦撒在傣族语的意思就是剁碎的肉。老板坚持选用温体猪，搭配有着 Q 度的猪皮丁，再掺入真香提味的香柳，口感嫩度最刚好。一般你没有用这个香柳的话，它的味道是不太一样的。香柳是它一个很主要的东西。碎猪肉、香柳、猪皮丁、辣椒同时上阵，大火快炒。这时老板拿出高丽菜来包覆碎肉，而不用生菜来包，这是有原因的哦。一般我们清境这边用的高丽菜就是以高山我们附近的高丽菜为主，这高丽菜会非常甜，它很脆。炒熟的咸肉末搭配脆甜可口的高丽菜一起享用，有着意想不到的绝妙口感，拌着饭吃也十分美味。它里面的香菜的味道是还蛮香的啊，如果说搭配白饭的话还蛮下饭的。它的味道就是辣度我觉得刚好，里面的香料我觉得是比较让我们勾起我的食欲，吃光光。店内不能错过的还有用100%纯米制作的传统傣族米线，光是制作就相当费工。把米浆脱水后放入搅拌器调整水分和米的粘度，最后放入这台从云南坐飞机来的特殊机器，一条条米线慢慢流泻而出，还带着淡淡的米香。这个米线最主要它就是说我们完全全部都是用再来米做的
好，它里面没有掺杂其他，比如说素薯粉啊，其他淀粉都没有。现做的 Q 弹米线搭配云南豆豉、绞肉、番茄，特制的酱料，料多又实在，吃来咸香不腻口。那米线的味道，觉得说那味道也蛮特别的，很顺口，那味道的那个香气是别的地方吃不到的。坐在2000多公尺的山头，仿佛置身云端上，一览无遗的群山美景，伴着一道道辛香酸辣的云南傣族料理，美景、美食美得让人流连忘返。